机制非常好用，力气比较大，这个效率啊，可以目前来说替代人工差不多10几个人。今天来到桂林市临川县祝家村，了解一下农村改造工程情况是怎么样子的。施工的现场，这里呢在挖着沟，看到工人们正在施工，还有一台小微挖正在干着活。等会儿的话，我们采访一下这个小微挖的工作情况是怎么样子的。机械的话呢，它代替了人工，对吧？对。现在你这机器使用的效率怎么样呢？这个效率啊，可以目前来说替代人工差不多10几个人。它可以我们破碎完之后可以挖沟。对。这种小型挖机我比较多，有10多台了。对。主要也是做农村这个改造。农村改造。是这样。包括电石的改造，还有室内拆除。室内拆除。我们也合作。哎，你这微挖多元化，可以啊。因为我们这个机子，第一，它力气也比较大，而且它是无尾的，狭小空间我们能进。对，很多地方我们能爬楼梯。还能爬楼梯。对，我们搞这个效果还是真不错啊。我们都做。